像赖清德他是因为他家本来就没有钱，那你要注意哦，你的意思说赖清德也是春风专案的成员，但这是很有名的嘛，很有名，特别注意哦，他从来没提过这事，他当然不会提，提的话 那把他的报告都写出来，看他写旁边的人，那些人不是恨死他，他就下台不用选，锁在蔡英文跟顾立雄手上。您刚说蔡英文跟赖清德两个人厮杀，公视在2019年就有一个专题报道，是关于1970年代的春风专案，那简单讲呢，他就是校园的药杯啊，是这个28白色恐怖之后的延续，白色恐怖都已经结束了，到1970年代竟然还有这种校园的这个 spy， 包括串联了国民党啦、救国团啦，还有这个校园所谓的安定小组，那负责人就是学校校长，对，用县名帮你写日记。为什么会爆发出来？因为这个促转会后来呢，发现了从这个资料里面搜出了5041位的这个县名。那个是1980年代的时候是这样，他在70年代是3000多位，3000多位到90年代都还有。这个案子是从1970到1996年蔓延了26年的一个叫做汇报，叫做春风汇报。那我自己在读大学的时候，我是受到监控的。因为我当时是唐山的总编辑，同时我在大学我自己就写了4本书，2本超现实小说，2本哲学理论，所以他们派了很多人，我一个人，他们至少有5个人来监控我，是，然后去写我的一堆报告。后来发现写我实在没有用，因为我要不是就在坐在书桌上，在外教图书馆，就在教室，没有跟什么接触，就他们就自己瞎掰，是，就把我掰成就是好像那个生龙活虎，最后最夸张说。是这个人能看这么多书，是因为他手就有四字的功能。我这掰写成神了，对，就是瞎掰，掰到我实在觉得说，这到底是谁写的报告？所以你是什么时候看到这些日记？因为有一个数学系的写报告的，他现在也在某校当教授，我就不说他名字，他自己来跟我承认。他们上面的老板，好，我还知道他姓什么，姓克啊，是学校当时候的讲师。那其实就是那个资薪系统所延伸下来。那其实他最上面就是1948年蒋经国。跟李焕所成立的铁血救国会，后来在台湾呢就分化为革时院，然后再下来还有知青系统，有北知青啊，各种知青。革时院也就是蔡英文他们家，他家那块地，对对对对，他爸王那块地，他爸就吃那块地的，所以呢那些都是间谍系统，因为所谓的春风汇报不是只有在校园哦，各位，它还包含在所有的色情场所，所有的宗教场所，包含佛教、道教、基督教、天主教，甚至有很多神职人员本身就已经就是特务，就是县民。对，而且最夸张的是，他这些县民很多是被陷害的，就是说我为了让你变县民，好，怎么办？你必须是缺钱才会当我县民，那我就故意把你拉到赌场去，让你欠了一笔钱，你还不了，来来来来，我供应你。是很多人是这样的，当然有相当，所以会出卖自己的同志。但是像赖清德，他是因为他家本来就没有钱。那你要注意哦，你的意思说赖清德也是春风专案的成员，但这是很有名的嘛，很有名，特别注意哦，他从来没提过这事，他当然不会提，提的话那把他的报告都写出来，看他写旁边的人，那些人不是恨死他，他就下台不用选啊。这个部分呢，揭秘5000多人的这个是促转会委员，叫做叶红林啊，他是那个台湾所，就是中研院台湾所的研究员，是，他说不能完全揭露，是怕会误伤到人。因为这里面有21个最重要的案子呢，是涉及到非常高度机密的。这21个案子，锁在蔡英文跟顾立雄手上。但我为什么说这个事要发作呢？顾立雄今天在某周刊出来说话了，他先高度的赞扬蔡英文的英明，跟这个啊丰功伟业，但是下面就已经开始暗示了，他们要启动了。启动什么？从来不会有国安会的秘书长，会出来接受啊这种特殊媒体的访问，而且是专访。你说三明治的专访吗？没有，是那个有镜子的周刊。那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但他也可以来我们周刊网啊，如果他愿意的话。但是呢，这样的启动其实是连结的郭台铭参选，就立刻动了嘛。因为郭台铭参选，确认为非绿联盟一分为三，他们可以好好斗了。所以那等于是一个枪响，郭台铭一选，枪就响了。是，所以我早就说过，这整个是白宫所写好的剧本，或者白宫的幕僚去写好的剧本，就是派几个让国民党或泛蓝，或者说整个菲律一定分裂，你怎么样都过不了400万票的时候，是，他这边就可以好好处理。而蔡英文是怎么巴结他们的呢？前所未有。好，
中华民国台湾1949年以后，没有一任总统可以有25个军火商搭自己的专机，然后各自搭自己的专机，然后一起到同一个办公室，25个坐在一起。军火商在总统府他的办公室跟蔡英文来兜售军火，兜售军。不过这个部分，总统府是对外否认有这件事情。拜托，他高兴得不了，承认什么否认？25个军火商的 CEO 都来了，是好。而且我们过去7年所买的，整个的军火价钱的总额是1949年到2015年的总和还要多。还多还多，所以我们是战乱时代吗？哎，你知道军火是有回扣的吗？听说。对，好，欧老师，你的意思说我们花了这些钱，但是回扣进了哪里？是不是？回扣这一项是皇家独享啦，这大家都知道了。皇家独享，对，就是一家独享，但是大家自己想想，他的密友们、闺蜜们也可以分享啦。是，对，好，你看，这是比如说他9月号不是要去非洲吗？请问他带谁？哎，陈其迈嘛，就假论文的时候还是带陈其迈啊、萧美琴啊、谢志伟啊，对，好，所以这些人就是属于英办里面的核心人物嘛，所以利益的核心集团是他们，那这大概加上那些所有的幕僚加起来，什么姓刘的啦、或者是搞什么未来世界调查的啦，那些人好加总起来，大概整个英办可能有20几个人，是这些人呢，如果一旦赖清德拿到权力，他们可就惨了哦。坐牢就是他们。我这样讲，真的吗？赖清德说会遵照蔡路线啊。对，我是一个主张台湾独立的政治工作者，但我也是一个务实的台独主义者。台湾事实上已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不必另行宣布独立。我再跟你讲一次哈，遵照路线是一回事。对，赖清德只要当选，蔡英文宛如就坐在电椅上。电椅上面，他就等于坐在电椅上了，任凭宰割。对，就是一按，蔡英文就嘣，就被电了，对，头发就电了，哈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，因为他的整个假论文相关引发的各种案子，如果提前审判的话，会判到20-30年，是，那会至少关到80岁。好，那现在才67-8嘛，是，他万一被速审速决，被关个10几年，他还得了？赖他干掉赖清德，就是赖清德干掉他。我不确定谁干掉谁，是，但是他们一定火拼。那现在已经火拼了嘛？他先去干掉赖清德了，是赖品妤、赖静玲的这整个云豹集团嘛？好，但是赖清德之前呢，趁人家九合一的时候把他干掉林智坚，是好，然后再加上那一堆什么蔡适应的论文、江聪燕的，还有那个什么钟燕、陈钟燕，那这样才拿下了。小云有空，他这样是不是就拿下了党机器吧？是好，然后一拿下，他12月13号就爆他的郭在清，是。你看，从郭在清一直到赖静理，在中间经过陈金德、陈菊等等，对，其实赖派的经脉或者是新潮流男系的经脉，几乎已经快完了。哦，真的，还没完，他居然最近呢，血流成河了。对，赖派直接去打郑文灿，所以我们现在相对比之下，我不能说哦，只有民进党肮脏，好，当然这个害群之马是一定有的，是，可是民进党真的是很夸张。对，好，那可是现在他的夸张是这样，他们两边互爆，对，赖派呢就常常丢给国民党的某些特定的委员或者议员，那蔡派呢就从周刊或者别的方式再把它爆回来，或者直接从检举掉，是一个动作，是没错的，因为哈、蔡他自己是法律系统出来的，他很能够用检举掉这样比较快，是，而且某周刊你知道吗？这两个是对立的哈，一个叫环差电视台，是一个叫近差哈，那这两个正好是蔡跟赖两边的各有一个媒体嘛，这个媒体呢都很强烈的在报嘛，好，那现在到底谁会赢，我不敢绝对断言了哈，可是有一个可以观察点，所有过去跟现任总统作对的人没有一个有好下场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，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
不少研究都指出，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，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